妈睡觉了哈，爱你，晚安，拜拜。他爸爸就在装睡嘛，为了逗他，特意放了一颗糖果，看看孩子会有什么样的反应，会不会过来要这个糖果。然后他趁着他爸爸在睡觉的时候要直接偷走，他爸爸就故意装咳嗽给他又吓回来了。他看他爸爸醒了，就特别不舍得，特别无奈，就把这个糖果又还给他爸爸了。现在20个月，不到2岁，就我觉得他特别可爱，他特别搞笑，他知道能屈能伸。